我是个螺丝刀。我是个钳子。我是个扳手。我是个锤子。我是个锤子。哎呀，你们别笑了，非把锤子给我。那不是锤子比较重吗？只有你能拿动。哎，那行吧。我们是圆圆维修队。姐，咱们维修队有没有接到任务呀？暂时还没有，咱们需要出去巡逻一下。好，走。走。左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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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一定要走整齐，保持咱们维修队的形象。好，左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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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停！扳手圆圆，怎么了？你们看，这里有一个坏掉的垃圾桶，咱们帮它维修一下吧。那咱们怎么维修啊？是啊，让我看一下啊。这垃圾桶的卡扣掉了，月月、洋洋，快来帮忙。好，那我干嘛，圆圆？你先原地等待。哦，咱们3个需要把卡扣装上去。好，我力气大，我来了。好。这样也不结实呀，铁蛋，你过来用锤子锤几下。嗯，好。嘿，好了，修好了。那咱们把垃圾桶给它盖上。好，继续出发巡逻。走。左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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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左右。姐，钳子洋洋，你怎么啦？咱们都巡逻一大圈了，村里面没有什么可修的。就是啊，圆圆。要不咱们解散吧？不能解散！我想起来了，我家的大门还没修呢。大门？是啊，我家的大门啊，风一吹它就咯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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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响。那咱们赶紧去维修吧。是啊，我都等不及了。出发！走。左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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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左右。你们听，风一吹，门就是这样的声音。咦，这声音可真难听啊！哎呀，我天天听，天天听，我都受不了了。要不咱们赶紧修修吧？好啊，走。走。锤子找到问题了吗？找到了，是门上面的木头有问题。那圆圆修理队赶紧行动。好。洋洋，你用钳子夹住门框。好。月月，你用螺丝刀拧一下这里。好。铁蛋，你扶住门。行，没问题。我用扳手修理。等一下，咱们一起行动。好。 3、2、1，铁蛋，你怎么把我家的门拆掉了呀？圆圆，不好意思啊，劲使大了。哎呀，看来咱们的工具巧克力不能修门呀。咱们圆圆修理队还是解散了吧？不行，要把门装上才能解散，要不然我妈肯定会生气的。行，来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